心如潮，故事在燃烧。欢迎收听今天的故事。这是一个诡异的故事，故事是我从千年前一位唐朝兵士遗留下来的信札中看到的。那一页页泛黄古老的纸张中记载的文字，让我看到了那位兵士临死前遇到的诡谲之事。他心中的恐惧自笔尖一出，在信札上留存千年，现在弥漫在我周围，让我感到了深深的寒意。那信札上所载之事事关重大，关乎大唐国祚，甚至揭开了大唐灭亡的原因，实在是过于荒诞离奇，让人难以置信。故事要从2010年说起，那时我还在太原工作，在工地上做监理。当时公司承接了一个工程，是在一座山上建别墅群，便把我给派了过去。说实话，我并不想去，那山是一座荒山，为吕梁山脉的一部分。虽然山峰巍峨，山脉延绵不绝，风景不错，但因为山势险峻，地形陡峭，加上地理位置非常偏僻，所以并没有开发，可以说是人迹罕至。山上除了石头就是茂密的参天古树，手机连信号都没有，几乎是与世隔绝，上了山估计十天半月都不一定能下来一趟，这谁受得了。我当时就拒绝了，但领导发话，工作不能挑三拣四，不干可以拿工资走人。我那时刚毕业，没有钱，人也有点怂，心道人在屋檐下不得不低头，于是也就妥协了。到了工地，在山上一待就是两个月，人都带傻了，每天心里都骂这些盖别墅的人是不是有毛病，放着山下平坦的土地不用，非得把别墅盖在这荒无人烟的山上，这不是吃饱撑的吗？后来我才知道，这别墅之所以要盖在山上是有原因的，这与风水有关，这个我们一会再说。且说到了第三个月，我实在撑不住了，于是便请了一周的假，回了趟家散散心。等一周后回来，没想到工地上出事了。工地上有三个工人轮休的时候没有下山，而是去了山中游玩，因为山路陡峭难行，其中一名工人从一段崖处失足坠下，那断崖下云雾缭绕，深不见底，当时就把其余两人给吓坏了。他们匆忙返回工地，叫上几个人拿着绳索来到断崖处，下到崖底搜寻那名坠崖的工人，找到后发现那工人还活着，也是他命不该绝，正好掉在崖底的一棵树上，缓了一下，加上崖底有厚厚的一层枯叶，所以保住了一条命，只是腿给摔断了，就上来后就送医院了。这事跟我无关，我听说后也没怎么在意，只是晚上的时候，工地上一位和我关系不错的老乡忽然来找我，他告诉我就那坠崖工人的时候，他也跟着去了，而且还下到了崖底，他说他在崖底看到了一些东西。我问他是什么，他神秘兮兮小声说是一些古代的盔甲武器，锈迹斑斑，估计年代很久远了，然后问我这些东西值不值钱。我说如果真是年代久远的古物，那肯定值钱，搞不好一件就可以让你这辈子衣食无忧了。我随口一说，那老乡却听得两眼放光，非要拉着我再去看看，还说要真值钱给我五五分成。我好吧，万一那些东西真值钱了呢。第二天下班后，我跟老乡拿着绳索来到那段崖处，我跟他下到崖底，发现这竟是一处山谷，四面环山，壁立千仞，位置十分的隐蔽。老乡往前走了几步，指着前面的草丛让我看，我走上前，见那些杂草中散落着许多古代兵丁所用的盔甲武器，有些被泥土扮演着，锈迹斑斑，已经看不出原来的色泽。我想要捡起一把铜剑，没想到用手轻轻一握，那剑柄便碎成了渣。老乡问我怎么样，我说这些东西虽不知是哪朝哪代的，但估计在这少说也得有几百年了，日久岁深，风吹雨打，被腐蚀得很严重，不知道还有没有价值。老乡告诉我，这个山谷里的盔甲武器有很多，数不胜数，如果值钱的话，我们就发财了。我不禁有些奇怪，这么多的盔甲武器是谁丢弃在这里的，又为何要丢弃在这里。正疑惑不解时，老乡忽然怔怔地望着前方，像是看到了什么东西，他径直走向一处崖壁，拨开崖壁前的荒草，一个山洞赫然出现在我们面前。我和老乡面面相觑，深山崖下山洞，莫非我们今天要有一番机遇。兴冲冲进到洞中，山洞里有些阴冷，深处十分幽暗，老乡拿出手机打开手电筒，我们小心翼翼前行，见沿途也散落着不少盔甲武器，越往前走地上的盔甲武器越多，而且我发现那些盔甲里竟然有东西，细细看来似乎是并未完全腐烂的尸骸，
我不禁倒吸一口凉气，原来这些盔甲是被人穿戴在身上的，只是人死后日久天长，尸骸腐化成泥，而这洞中空气稀薄，所以尸骸保存较好。想到这里，我不禁有些害怕，顿时觉得这山洞里变得阴森起来，告诉了老乡，老乡也被吓得够呛。我说，要不我们回去吧。老乡虽然被吓得哆哆嗦嗦，却仍坚持再往前看看。他说，万一前面再有值钱的东西呢？这还真是要钱不要命。我们又往前走了一会儿，一无所获，洞中的空气渐渐变得稀薄起来，我感觉呼吸有些不畅，于是便给老乡说，不能再往前走了，走得越深我们越危险。老乡点了点头，就在我们想要返回的时候，他忽然停住了脚步，从一具尸骸旁捡起一样东西。那是一册书札，约有几十页的样子，是一种我从来没有见过的纸质，显得非常厚实，纸张已经泛黄，散发出一种古老的气息，但上面的字迹仍清晰可见，应该是这洞中空气稀薄的缘故，所以保存完好。老乡非常兴奋，翻开想要看看上面写的是什么，但很快就放弃了，那上面全是繁体字的文言文，而且是从上到下，从右到左的格式。我说，我们还是赶紧出去吧，等回去再慢慢研究。老乡点了点头，脱下件衣服，小心翼翼包裹住书札，我们出了山洞，发现天已经黑了，匆忙返回了工地。回到住所，老乡插上门，将那书札递给我，问我能不能看得懂。我接过来翻了翻，见上面的文言文非常晦涩难懂，勉强看出前半部分是一位兵士写给刚过门妻子思念的话语，而后面则是记载他自己在兵营中的生活，类似于日记。文字是那种用毛笔写的小字，笔走龙蛇，行云流水，字迹非常的优美，而且辞藻华丽，用词考究，让人难以置信这竟是出自一名兵士之手。大概是这位兵士想要写信给妻子，以叙思念之情，只是由于当兵纪律森严，无法外出，或是其他一些原因，让书信无法寄出，越积越多，以致成册。后面这位兵士便索性拿来记述自己的日常，以缓解兵营枯燥乏味的生活。我向来喜欢历史，对千年前古人的生活颇感兴趣，于是便配合着手机上的翻译软件一页页的翻看，前面的内容平平无奇，无非是写对家中妻子的思念，以及在营中一些鸡毛蒜皮的小事，但当我先到最后那几页，顿时被一种恐惧的气氛围绕，最后几页的文字与先前大不相同，笔迹扭曲错乱，甚是潦草，与先前工整漂亮的字迹形成鲜明对比，似乎是在一种非常惊恐的心情中写下。我试着将最后几页的内容翻译出来。贞观八年四月三日，我随军备前往晋阳，三万兵马三日而至，大军驻扎在一座荒山之中，此行的目的长官并未交代，我不禁有些好奇，晋阳外无亲兵，内无贼匪，为何要发兵至此，又为何要驻扎于此荒山之中，时时不解。此山巍峨，山势险峻，稍有不慎便坠险崖，大军入山，未战而损百余人，恐非吉兆。贞观八年四月九日。奇怪，这实在是太奇怪了，简直是令人难以置信。五日前，军中有一身着白衣的老者命我们凿石挖山，我等兵士领命挖了整整一天，然翌日一看，那些被挖出的深坑竟然恢复如初，兵士们皆瞠目结舌，不知这是怎么回事，长官不信邪，让我们继续挖凿，然第二日那些挖出的石坑又消失了，一连几日皆是如此，这真是太诡异了，我感觉这座山有些邪乎，它似乎是活着的，山中透着一股诡异的气氛，我有种不祥的预感。贞观八年四月十二日，我们终于停止了挖山，再挖下去也是徒劳，这应该是那白衣老者传达下来的命令，不知他是何来历。我曾见连统领三军的周将军也对他毕恭毕敬，或许是朝中派来的人吧。近几日我常见他于危崖边负手而立，面色严峻，望着面前的高山峻岭，一看便是许久，脸上露出担忧的神色。而周将军最近也是忧心忡忡，他们在担心什么呢？莫非这山中有什么令人畏惧的东西吗？是什么东西能让统领三万兵马的将军一筹莫展？我不禁心中感到一丝恐惧，我隐隐感觉这座山中似乎隐藏着什么不为人知的秘密。
贞观八年4月16日，今日发生的事情实在是太可怕了，那些匪夷所思之事让我直到现在仍心有余悸。那白衣老者让人自山下运来9根奇怪的木头，每根丈丈有余，也不知是何树木，竟都重于千斤，坚硬无比，如铁石一般，一端尖锐，就像一颗巨大的钉子，上面密密麻麻刻满了赤红色的符咒。他命人将9根木头分别插入山中9个位置，然当兵士们将木头卸入山中时，这时恐怖的事情发生了，山石之中竟然涌出了血水，潺流不止。与此同时，整座山都微微颤动起来，山间鸟兽纷纷逃离，山中隐隐传出声响，若隐若现，似野兽悲鸣，又似怪物怒吼。见有如此异象，兵士们皆胆战心惊，不敢再有所举动。长官大声呵斥，让兵士不要惧怕。兵士们不敢抗命，只得战战兢兢继续将那些木头卸入山石，又卸入了2尺有余。这时更加让人恐惧的事情发生了，不少兵士正竭力凿石，忽如遭雷击，竟七窍流血倒地而亡。这令其他兵士惊骇不已，任凭长官如何打骂，再无人敢上前。那白衣老者见此，便下令命中兵士将生辰写下，而后挑选50所生之人继续凿石卸木，其余人退到一旁。而我恰为50出生，心中忐忑，不知该如何是好，见身旁之人一皆愁眉苦脸。这时白衣老者昂声告诉我们，50所生之人凿石卸木，可安然无恙。我等兵士听后虽将信将疑，却也不敢不从命，出事果然无恙。然当那些木头快要完全没入山石中时，异状又生，我忽觉被一股难以名状的力量所震慑，霎时好似泰山压顶，头昏目眩，四肢百骸无一不剧痛，心中莫名生出一种恐惧之感，近乎失神。我虽是书生出身，却也已为兵多载，身经百战，不惧生死，从未有过似今日这般恐惧。我第一次感觉自己离死亡如此之近。过了许久，我才定下心来，再看身旁之人，皆露出痛苦的神情，有些人跌倒在地，抱头挣扎，有些则失神丧志，疯疯癫癫哀嚎着跌下山崖。几乎所有人都被这一幕惊呆了，唯有那白衣老者镇定自若，他随时下令，要我们将最后那些暴露在外的木头插进山石中，长官们在身后手持刀剑，我等兵士不敢不从，唯有拼死一试，生死由命。当所有木头都完全插入山中后，我不禁长舒一口气，心道终于活了下来，然还未来得及庆幸，便觉脚下山石开始震动，几乎无法站立，整座山都在剧烈晃动，霎时间地动山摇，面前的整座山峰都塌陷了下去，成为了深谷。兵士们的喊叫声、挣扎声、哀嚎声不绝于耳，死伤无数。随后自那深谷中传出一声嘶吼，响彻天地，震耳欲聋。我战战兢兢望向深谷，见竟有一条龙自一处崖壁破石而出，那龙硕大无朋，周身被一团金黄色气体笼罩，朦朦胧胧，如虚如幻，看不真切。那龙仰天怒吼，而后冲天而起，跃出深谷，自空中蜿蜒穿梭。山崖上的众人在巨龙的腹下如同蝼蚁一般，无不胆战心惊。而且我发觉那巨龙有些不对劲，其在空中穿梭翻滚之姿，似蛇虫受创挣扎，显得非常痛苦。又过了一会儿，那巨龙周身金黄之气散去，我看到在巨龙的身上竟有9个血洞，鲜血淋漓，滚烫的龙血不断自伤口洒落下来，落在地上滋滋作响。巨龙的伤势看起来很重，在空中不停地嘶吼挣扎，不一会儿便已力竭，摇摇欲坠。龙之将亡，昂首望天，似心有不甘，发出低沉的龙吟声，如泣如诉，十分悲怨。陡然间，空中响起一声炸雷，随之浓云遮日，天昏地暗，大风起，吹得白衣老者衣衫猎猎作响。他昂头目不转睛望着空中的巨龙，面色显得很是凝重。须臾间，大雨倾盆下，空中黑云涌动，电闪雷鸣，伴随着轰隆的雷声，密密麻麻的雷电一道接着一道劈落下来，悉数落在我等兵士所在的山中，顿时山崩地裂，乱石飞溅，兵士们死伤惨重。天雷轰山，也将埋在山中的9根刻着符咒的木头悉数震出，但见空中巨龙绝境逢生，摇头摆尾，周身再次生出金黄之气，仰天嘶吼，山野震荡，
林木悚然，而后飞入山谷，引入山石之中。白衣老者见此，一声叹息。周将军走到他面前，在与他说着什么。我那时就站在他们身旁，隐约听到周将军称呼他为袁大人。我忽地想起了长安城中那个赫赫有名的人，那个名满天下的术士。天色渐晚，周将军让我们回营休息。营帐中，兵士们皆垂头丧气，不发一言。任谁遇到如此离奇骇人之事，怕都无法接收吧。我等兵士并非贪生怕死之徒，然却也不想白白送死。此山中处处透着诡异，现又有巨龙现身，我等却对此一无所知。多少兄弟命丧黄泉，却连自己的敌人是谁都不知道，又怎能没有怨气呢？周将军与袁大人不置一言，他们到底在隐瞒什么？我们三万兵士千里迢迢来此，又是为何？屠龙不成？那先前发生的怪事又该作何解释？他们若是在执意隐瞒，怕是要人心不稳，军心涣散了。贞观八年四月十七日，今日卯时，营中兵怨沸腾，激进哗变。兵士们聚于周将军营前，是要问个明白。袁大人现身，要我们稍安勿躁。入周将军营帐，两人商讨片刻后，终于答应了我们的诉求。他将我们带到一处高地，指着远处一巍峨高山，询问可知那是什么山。众人不知袁大人何意，皆摇头不知。他说那是冀州山，是大唐的龙脉所在。而我们身处之山亦为龙脉，与冀州山遥遥相对，阻在其前，成争锋之势。若干年后，必有一人因其运而生，掘大唐坟墓，清大唐根基，夺大唐江山，取而代之。故天子命其斩断此龙脉，散尽龙气，以延大唐国祚，使之传承万世。因龙脉之事事关重大，故不得不对兵士们隐瞒，以免泄露出去，被心怀不轨之人得知，徒生事端。初时，其本欲让兵士挖断龙脉，破坏此地风水，不料龙脉有灵，竟能自行恢复。又欲用镇龙钉钉死龙脉，然龙脉为天地孕育而成，受苍天庇佑，定死龙脉是逆天行事，天道不允，故行此事者已遭天诛，七窍流血而亡。唯有五十出生之人阳气充盈，受劳命硬，天地不可夺，故可受的天成。然奈何天意难违，虽险些功成，却还是在天道的干预下功亏一篑。袁大人又告诉我们，先前在山谷中所见之龙，便是这山中龙气聚化而成，其虽得天助，得以逃脱，却也被镇龙钉所伤，奄奄一息，为刀兵之器。若趁其虚弱，入龙穴中将其诛杀，便可使大唐再无宿敌。届时大唐再不动刀戈，不兴战乱，国运昌隆，百姓安居乐业，繁盛千载，我等便是功臣，可得天子赏赐，封官加爵，留名千古。我等兵士得知了事情的真相，知道错怪了周元两人，心中愧疚。又听到袁大人此番言语，不禁热血沸腾，为了大唐，为了百姓，哪怕逆天而行，哪怕身死魂丧，亦要屠龙以报国恩。袁大人见兵士们士气旺盛，点了点头，又叮嘱我们说，那龙的天佑，我们此去屠龙定然不会一帆风顺，途中必有山精野怪相阻，那些妖物善变化，恐会化作人形隐于军中，届时岂会在崖上施术，令他们现出原形，我们便可将他们砍杀。之后袁大人将我们带到崖前，指着谷中一山洞说，那便是先前龙破石而出之处，也是龙穴所在，龙便栖息在那里。我等兵士听罢，手持刀剑义无反顾下到崖底，舍生忘死向着龙穴涌去。虽知此行凶多吉少，但我身为大唐的兵士，为了大唐，为了百姓，我不得不去，愿舍吾之身换大唐盛世千载。袁大人在崖上脚踏钢步，舞剑施术，山谷中顿起刮起阵阵狂风，吹得人双目难睁。待狂风平息之后，军中果然出现了许多妖物，或是虎头狼首，或是人面兽身，皆面露狰狞，跃跃欲扑人。因先前袁大人早有叮嘱，我等兵士并未慌乱，手持刀剑向着妖物杀去，一时间杀声震天，谷中顿时血流成河。然那些妖物狡诈，他们幻化成兵士，扰乱军心，在袁大人的术法下不断现出原形，竟越杀越多，
源源不绝。兵士们死伤惨重，加之此时天色渐晚，我们不得不撤退回到营中。兵士们虽人人负伤浴血，却无一人胆怯，是要明日舍命一搏。明日之战生死未卜，我不惧马革裹尸，唯惜战死负了家中妻子，留他一人孤苦伶仃，无人可依，念及于此不禁涕泪。我余须时提笔写下此文，或为绝笔。书札写到这里戛然而止，这是最后一页了。看完之后，我心中除了觉得不可思议，惊骇之余又有些伤怀。那个兵士他就是在这座山中经历了那些离奇的事情，哪怕与死亡相伴，却忠心不改，怀着对大唐对百姓的忠贞之心，义无反顾的慷慨赴死，结果不言而喻。从他遗留下来的书札来看，定然已经战死在山谷中了。而根据历史来看，他们的屠龙之举肯定也没有成功，大唐国祚289年溃于黄巢而亡于朱温。如此看来，那个应龙脉而生的帝王便是朱温吧。我叹了口气，刚想要合上书札，却看到最后一页的背面还另有文字，字迹非常的潦草，也没有注明书写日期，似乎是当日增添的内容，翻译如下：时时没有想到谷中屠龙，这竟是一个圈套，一个袁大人设下的圈套，我等兵士明日下到崖底都将必死无疑。夜里亥时，我因明日生死未卜，辗转难眠，遂走出营帐散心，却见周将军营帐油灯微亮，隐隐传来周将军与袁大人的争吵声，好奇之下便近前侧耳倾听。从两人争吵的只言片语中，我听到了一件让我难以置信的事。原来龙气所化之龙并没有被镇龙定所伤，亦不畏惧兵士们的刀剑，故以刀剑反起屠龙，无异于痴人说梦。那龙既被天佑，便无人可伤，无人能屠，但唯惧沾染到血腥污秽之气，其若被血气所污，应运而生之人必失心丧志，血蒙其目，戾气冲天，杀戮成性，有薄天道。龙气纵使不散，地气却也不存，终不得登九五之位。故周元两人商议之后，便设下圈套，命我等兵士谷中屠龙，又施下幻术迷惑众兵士，让我等眼中所见同伴皆化为妖物，互相杀戮，血染龙血。昨日一役，兵士们已然伤亡惨重，30000兵马近乎丧失殆尽，周将军恐无法对天子交代，故欲留下所剩无几的兵士们回朝以图颜面，然袁大人却恐血腥之气不足以污秽龙脉，执意30000兵士尽亡于此，又言大唐若能传承万世，天子又何惜此30000兵士。两人互不相让，争吵不休，争执了半个时辰，终以周将军的妥协而告终。我听罢虽愤恨，却也无可奈何，唯感心中悲凉。然纵使天子不仁，将领不义，我亦不可复国，即为唐兵便注定要为唐而死，一腔热血哪怕尽洒荒山，亦是死得其所，只愿无愧大唐，不负百姓。朱文绝笔。书札读到此处终于结束了，没想到真相竟然如此残酷。我不禁替那位叫朱文的兵士感到惋惜，他说自己死得其所，当真如此吗？唐末皇朝杀人如麻，百姓流离失所，这难道是那位兵士想要看到的吗？我叹了口气，他心中的大唐，心中的忠义，心中的信仰，不过是上位者们为了一己之私谎言下的欺骗罢了。朝代更迭，此为天道，就像人之苍老死亡不可避免，若其身已腐朽，却费尽心机妄图长生，岂不遭人唾弃？兴盛有兴盛的道理，灭亡也有灭亡的缘由，凡事不可强求。这上面写的什么？老乡见我看完了，急忙问我。我回过神来，将书札中记载的内容告诉了他。他听完也很惊讶，感到难以置信。我说这里面记载的事情实在是太玄乎了，简直匪夷所思，留着总觉得心里不踏实，要不还是上交了吧。老乡想了想，大概也是有些怕，于是便点头同意了。第二天老乡便请假下了山，将那本书札上交了。没过几天，上面突然来人将整座荒山都给封了，别墅也不让盖了，整个工程都黄了，我们只好打道回府。没过多久，公司就因效益不好倒闭了，我也回了老家，从此再也没有去过太原。不过听那里的朋友说，那座荒山上后来又开始盖别墅，只是始终都盖不起来，因为有关部门不允许。
但下面的人杨凤因为就这么盖了拆，拆了盖的反复折腾。后来我遇到一位风水师，在与他闲谈的时候，把当年在荒山盖别墅时发生的事情告诉了他。他说龙脉啊，其实好多有本事的风水师都能看得出来，那些人之所以在那座山上盖别墅，肯定是有风水师的指点，想要沾点龙气罢了。每孕育出一个大人物，龙脉都会枯竭，但时间久了，龙脉便会慢慢恢复。算起来，从唐朝末年到现在，也有1000多年了，那条龙脉应该恢复的差不多了。应该是有人看出了这一点，所以这条龙脉才会被人给惦记上。我说，他们难道想做皇帝？风水师笑了，他说哪能啊，天不再是以前的天了，天道已经变了，哪里还能再出皇帝啊？不过沾点龙气，得场富贵还是可以的。我点了点头，说怪不得这年头这么多在山上盖房子的，原来可以发家致富啊。风水师说，这倒也不一定，风水只是一方面，关键还在个人。俗话说得好，德不配位必有灾殃，运势来了还得能撑得住，撑不住了好事说不定也会变成坏事。所以人呢，要想发迹，首先德行要跟得上，要心善，心善了福泽才会深厚，才能撑得住好的风水，不然即使住在龙穴里镇不住，反倒会变成灾殃。有些人有点钱就急着找人看风水，迁祖坟，在龙脉上盖房子，其实完全没有必要，倒不如拿这些钱做点好事积福修德。我听完点了点头，深以为然。好了，听友们，这篇故事到此结束，敬请期待下一篇更精彩。